女老板吃惊地发现，眼前的学徒女孩极具缝纫天赋，将来必能在时装界闯出名堂。女老板看得很准，但还是保守了，因为除了时装，女孩的未来还有更宏大的舞台。但此时此刻，她需要成长，在时间的针脚中秘密地去缝自己的人生轨迹。终于12年后，希拉成了一名出色的裁缝，同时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可丈夫要在哪找呢？闺蜜呼喊着她去派对，派对上最不缺的就是适婚男女。果真，他们刚站定，后面就有四个男人盯着。有些瘸腿的巴奇一晃一晃地走到男人们身边，他不为自己，而是为希拉选婿。他选的男人叫伊格纳，是候补公务员。青春懵懂的希拉对伊格纳很满意，两人交谈火热，不慎将酒洒到了希拉衣服上，这得赶紧洗，要不然就完了。希拉匆匆往家跑，半途中伊格纳追上来，送了能去酒肆的苏达和盐。伊格纳的贴心让希拉心动了，他们开始出双入对，感情越来越好。没过多久，伊格纳候补通过，成为正式公务员。在喜悦中，他向希拉求婚了。希拉一脸茫然，并不是他有其他更明确的人生目标需要追求，只是这段恋情在经历了初期的火热后，他发现自己好像不爱了，但他却没有拒绝伊格纳。母亲也对这个公务员女婿十分满意，独自拉着希拉长大的他，甚至能找一个爱自己的人是多么幸运。伊格纳确实很爱希拉，而且头脑聪明，对时局把控准确。他知道如此动荡期裁缝店不长久，于是要给希拉买一台打字机，学会这个希拉也能在政府谋个差事。不可否认，伊格纳是个过日子的好男人，但未经世事的轻松少女有几个愿意在初尝世界之精彩时就一头扎进生活呢？他要经历，要成长，要被精彩世界的黑暗面伤得体无完肤，才会悻悻地回巢，安分地舔舐着伤口，默默地等待那最普通的幸福。在伊格纳试着打字机时，一个长相俊朗、目光深邃的男人和希拉打招呼。希拉内心一颤，但还是说道：男人轻蔑一笑，表示伊格纳配不上希拉，并自我介绍是这家店的经理。墙角挖得如此低劣，希拉竟然没有愤怒，看来他真的一点不爱伊格纳。来到里间，希拉的目光就没有离开过经理，伊格纳的目光则全在打字机上。这夜，希拉辗转反侧，几天后去拿打字机，经理拽着他离开，用尽各种深情之语表白。希拉保持着最后的理智，但经理每一个不经意的小触碰都让希拉的理智一点点决堤。在被惊醒后，希拉匆忙地逃了，不过经理还有招。希拉拿回的打字机字母 S 打不出，这当然是经理搞的鬼。希拉又去店里，经理试着打了一行字，希拉看不懂，经理添上 S， 今晚圣苏珊9号。希拉明确拒绝，但到了晚上还是去了，一切都以爱情之名发生。这时希拉的婚纱也做好了，是老板还有母亲亲手缝制，也是裁缝店的最后一单。如伊格纳所预计，裁缝店要倒闭了，希拉已经不在乎这些了。几天后，在伊格纳开心地诉说着婚礼安排时，希拉提了分手。伊格纳震惊中迅速恢复平静，最后说道：对于这句话，希拉要等很多很多年后才明白，明白时早已沧海桑田。这件事他也小心翼翼地告诉了母亲，母亲一边给他缝着婚纱，一边说着别犯傻。希拉说道：不是傻，而是我终于知道什么是爱了。¿Cómo puede ser tan egoísta? Y de eso me quiere librar casándome con un hombre al que no quiero. Es mi vida, madre. 还未经历爱情的人自语知道了什么是爱，还未经历生活的人却将人生挂在嘴边，并用尽全身力气让真正经历了这些的人闭嘴。希拉头也不回地去了经理家。这段时间他快乐无比，他觉得经理仿佛能猜透他的心思，总能让他有意想不到的惊喜。殊不知，并不是经理猜透了他的心思，而是每个被爱情蒙了眼的女孩都有相同的心思，谁也不特殊。两个月后，希拉被敲门声惊起，是母亲来了。她直言希拉像个荡妇，但今天不是来批评她，而是要带她见她从未见过的父亲。还没搞清状况之际，这个自称他父亲的男人就递上了一包现金和珠宝。希拉完全迷糊了，但没关系，能给这么多钱的肯定是亲爸。她乖巧地听着男人讲述，年轻时在家族压力下，男人抛弃了希拉母亲，娶了门当户对的女人。此时老了觉得愧疚，他让希拉拿着钱带着母亲逃去国外，因为这里要打仗了。希拉答应了对方，出了门母亲却说哪都不去，你爹害怕是因为他太有钱，你和我有啥好怕的，战争也没说一定发生。
母女意见不合，希拉拿着珠宝和钱回到男友的住处，并且直接全亮了出来。男友巴斯笑得合不拢嘴，紧接着就辞职了，并向希拉推荐加盟打字机学校，这是新东西，一定能赚大钱。作为外行的希拉完全信任巴斯的判断，直到巴斯提出要离开马德里去摩洛哥办学，希拉有了意见。他担心其母亲总不能把他一人留在这儿。巴斯告诉希拉，你该过自己的人生，来追求属于我们的时刻，又是人生和爱情。希拉瞬间被说服，他去找了母亲，母亲劝他别犯傻，怎么能这么轻易就跟一个男人走呢？母亲想以自己的留下拉住希拉，但希拉却意已决，母亲的心沉了，曾经他犯的错希拉还要再犯一遍，并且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去撞南墙，只希望撞完之后能有所得的站起来，而不是怨天尤人的潦草一生。新的一天来临，希拉和巴斯到了目的地，位于摩洛哥北部与西班牙隔海相望的港口城市丹吉尔，这里的一切都是新鲜的。希拉掩不住的好奇与兴奋，按他的话说，这是发现之旅，各色各样的人，各色各样的地方，各色各样的事物。从小囿于裁缝店的他，觉得看见了世界，看见了无数种人生。那属于自己的人生是什么样呢？他想知道。但信誓旦旦带他来探寻这些的男友，此刻却每天流连于酒桌，大方地挥洒着他的钱。希拉表示出不满，巴斯说道，生意就是要广交朋友，随即一把拿出剩下的钱。No quiero que algo tan banal se interponga entre nosotros, ni esta noche ni nunca。希拉追上巴斯道歉，说是自己太敏感了。巴斯真是软饭硬吃的高手，又是一段时间的甜蜜，他们等待的加盟许可迟迟不到。希拉对于无尽的派对累了，他来到医院，医生恭喜他有宝宝了，这可能是几个月来最开心的事。他匆匆回家，凌乱的房间让他觉得不妙，钱和珠宝都没有了，只剩一封巴斯的信，依旧真诚且深情。钱只是借用，我依然爱你，但这趟阿根廷之旅太过艰辛，无法带上你和肚里的宝宝。巴斯竟然已经猜到希拉有宝宝，甚至建议希拉立马逃走，因为除了他的钱，巴斯还借舍带了很多钱。希拉脑子一片空白，匆匆地离开酒店，漫无目的地来到汽车站，随便上了一辆，泪水止不住地流，重压之下她发现自己流产了，想要下车又晕倒了，在醒来时已经躺在教会的医院，手还被铐上了。警察给他列了多项罪名，诈骗打字机公司24,000，拖欠酒店3,000，还有来自马德里的通缉，是他同父异母的弟弟报案，说他盗窃了那些珠宝，一夜成了犯人。希拉处在崩溃边缘，这时警长来了，帮他打开手铐，并说他不会有牢狱之灾，因为在酒店警察找到了那封巴斯的信，证明钱是巴斯卷走的，但住宿确实是你们俩，所以欠酒店的3,000要你还。至于盗窃珠宝的通缉，那边正在打仗，应该没工夫来抓你。这时的希拉才想起母亲，处在战火中的母亲，她哭着要回去，那是她唯一的亲人。警长拒绝了，欠款还完之前护照是不会给她的。在警长的安排下，她住进了一处集体公寓，老板娘也是有前科的。警长警告二人别耍心眼，老实赎罪，想逃走的话就等着进监狱吧。回到房间，希拉欲哭无泪，这就是我选的爱情和人生吗？连着几天他没出门，老板娘进来告诉他，哪个女人没被男人伤过呢？关键你得起来呀。为了不白吃白住，希拉在公寓干起了佣人的活，但太过虚弱，第一天就打翻水桶，把住客的一个纸箱打湿了。收拾时希拉发现里面全是护照，他向老板娘打探这个住客的信息，安德烈海关工作。希拉找到对方，希望办一张假护照，安德烈拒绝，严厉地说自己不干这事儿。假的办不到，那就挣钱换回真的。老板娘开始带希拉找工作，世道艰难，转遍大街小巷，门路颇广的老板娘也是处处碰壁，看来回家无望。希拉愁苦不已时，转机来了，老板娘一天撑坏3条裙子，本身都说要扔了，希拉捡了起来，拆开再重新缝上。老板娘觉得没啥变化，希拉示意她试试看，老板娘一穿上无比的合身，吃惊之余她想到了赚钱的方法。几天后她穿着希拉做的大衣，不出所料其他住客立马注意到，也让希拉帮忙做。在希拉觉得举手之劳准备免费时，老板娘跳出来必须收钱，而且要先和她谈。女人对美的追求不会因为一点钱退却，拿着杂志选着样式，幸运的是上面的希拉都能做，而且又快又好。几天后住客们就穿上了新衣服，这一单完成的漂亮。接着在街上也有人注意到老板娘的连衣裙，说她家太太正想换时装师，想问问是哪做的。
希拉正准备告知，老板娘拦住了，推荐了其他高端定制店。希拉不高兴，老板娘教育她，有时装师的太太那是什么档次，你拉到咱们的廉租公寓，人家来一次绝不会来第二次，并且从此你在这些阔太太心里永远只是个贫民区小裁缝，再也成不了时装师，所以要有自己的店。但开店谈何容易，老板娘也是有心无力，她能做的就是即使白吃白喝养着希拉，也绝不能盲目接活降了身价，他们都在等一个机会。很快机会来了，某日希拉站在镜子前，一个租客安德烈走过来又返回，希拉当然明白男人的心思，之后在楼顶两人达成交易，晚上他现身安德烈，安德烈给希拉假护照，对，希拉没要钱，相较于开店，他更想回马德里见母亲。不过计划赶不上变化，在希拉心情忐忑的夜晚来临时，警察突然上门，希拉心提到嗓子眼，可意外的一幕出现。此时西班牙内战，办假证洗身份危害极大，而安德烈是惯犯，人赃并获，在被带走前的一刻，安德烈以换衣服的借口冲到希拉跟前耳语了一句。深夜希拉在安德烈房里搜寻第三块地砖，这是安德烈最后的话，老板娘让他别费功夫了，即使有了假护照，现在查这么严你也是凶多吉少。可希拉不放弃，他要回去找母亲，终于第三块砖找到了，掂出一个袋子，不是护照是枪。希拉失落之际，老板娘笑了，这东西现在就是金子。第二天带着希拉去找买家，希拉害怕的一路打退堂鼓，老板娘一句你都经历这么多了咋还没成长呢，无奈希拉跟了上去，希拉负责用美貌吸引男人，老板娘负责谈生意。这俩男人想歪了。¿Cuánto por media horita, corazón? ¿Te has visto que hablamos claro? Vamos hasta aquí, hasta el día del juicio. 两人在惊恐中被拉走，还好男人真想做生意。得知总共19把枪，他们出价9500，有个条件，必须送出城。富贵险中求，老板娘答应了。这生意谈的，希拉被吓吐了。但还有更让他绝望的。晚上老板娘送枪刚出门，就看到警察挨家挨户的搜查，他把希拉叫起来，只能由他去送了。希拉直摇头，老板娘告诉他放在这儿就会被搜到，你我都进监狱。没办法了，老板娘把枪全绑在希拉身上，然后披上袍子让他装成本地摩尔人。希拉心惊胆战地出发了，看到城门处的士兵，希拉害怕不已，但也只能硬着头皮上。走到跟前，一个士兵挡住他，在他眼泪快被吓出来时，士兵放行了。可意外的是，出了城竟然还有盘查士兵，叫住他要证件。希拉感觉完了，但另一个士兵却提醒同伴，别纠缠淳朴可怜的摩尔妇女，小心被上司关禁闭。希拉逃过一劫，来到约定的火车站。时局紧张之际，一切都变了，火车站也有搜查。刚交完货拿了钱，士兵已经过来，接头人让希拉从窗户跳出去，士兵他来对付。希拉拿着枪沿着铁轨跑，鞋掉了也顾不上，终于看到约定的站牌，徒手扒开石头将枪藏了进去。到第二天黎明，他才回到城里，果真昨晚公寓经历了大搜查。两人看着钱，以为提心吊胆过去时，门铃响了，是警长。希拉赶紧把钱藏到吊扇上，然后换了衣服装作刚睡醒。警长拿出希拉的假护照，从安德烈的赃物中找到的。希拉终于成长了，瞬间的慌张后立马镇定，哭诉是安德烈知道自己想回马德里，于是用假护照引诱我现身，再说现在查那么严，我用假护照不是自投罗网吗？美人落泪，哪个男人不迷糊，警长相信了。待他走后，老板娘打开风扇，钱从天上落下，这一幕实在太令人兴奋，仿佛老天开眼让喜从天降。9500不是小数字，他们租了一间店面，每月才300多。接着开始一点点的布置，老板娘就是要做高端，不吝花钱的买好东西，一切准备就绪她又全权交给希拉，不参与任何经营，只分红。希拉觉得自己搞不定，但老板娘像狠心的鸟妈妈，就是要把希拉推下悬崖，只有这样她才能飞起来。接着老板娘给她派佣人买衣服买鞋，让她像贵族一般能自信地接待那些富太太。自己的经历加上老板娘的调教，希拉在这几个月的成长超过了在马德里的20年。由此看来，成长绝不是年龄的累加，少年可老成，为老有不尊，终究是经历的问题。那些思想成熟、情绪稳定、不经荣辱、不恼世事的人，必然在各自长短不一的人生中折叠了很多酸甜苦辣，只是不为世人道，原因还是因为他经历了。希拉虽然也经历了，但他还需要再经历，
定制店刚开起来，一连好多日子不见一个客人，此刻的惆怅便是一种经历。当你挨过去时，客人就上门了，这是第一个客人。希拉尽力的摆着范儿，女人对希拉还是将信将疑，但在看到希拉准备的时尚杂志时，她放心了一些。这东西并不是每个店都有，其实希拉也是让老板娘找了全程才找到。女人选了几款，希拉都能做，但临走时女人加了一件网球服，希拉也应了下来，但她根本不知道啥是网球服。客人一走，她犯愁了，订单中有一件网球服，她根本不知道那是啥，让小助手找来所有时尚杂志，好不容易翻到几款，结果杂志是5年前的，不管款式变没变，都不能拿这杂志让客户选样式，那样会被认为跟不上潮流，这要如何办呢？希拉灵机一动，找人把这些画出来。他去了本地的绘画学校，在这儿他碰到了第二个贵人，同时也是他的邻居费利克。男人不但懂行，办事也极为利索，当晚就完成了，而且把杂志里的小图全部分幅画出。在富太太选了样式后，希拉完美呈现，富太太十分满意，不吝夸赞。在这之后，太太推太太，希拉生意开始火爆，接触的富人多了，希拉也快速成长，由最初交流时的拘谨刻意，到现在的专业自然。希拉在德图安的太太圈已经有了名号，不过只是好裁缝的名号，想让太太们高看一眼，有更深的联系，还得有文化，能聊到专业以外的事儿。这时费利克起作用了，作为画家，他通晓艺术、历史、数学等等，他带希拉逛各种展馆，走遍德图安的大街小巷，了解风土人情。希拉学得很快，到达一定程度后，费利克告诉希拉，下一步是包装自己。你曾经在马德里的时装店打工，但如果现在和别人聊起来，你不是打工，而是时装师。去过那家店的，不管是伯爵还是侯爵夫人，他们都只是你一个人的客人。另外，钱和珠宝被男友骗的经历也要包装。钱来自你出身的豪门世家，男友则十分上进，在国外寻找商机。Que no puedo mentir tantísimo, que se me va a notar. Cuanto mayor es la mentira, más cuello. 头一天刚交完，第二天希拉就用上了。一位英国太太经人介绍前来，这位叫琳达的太太很健谈，就是初来德图安不熟悉，刚好希拉把这一片都了解了，再加上两人年龄相差不大，很快谈得不亦乐乎，他们在成为好友的路上越走越近。就在这时，小助手告诉希拉，老板娘着急找他。一出门，希拉刚好碰到警长，原来是抛他而去的男友找到了，男友一直没离开摩洛哥，还当了希拉的珠宝，在警察逮捕他时开枪反抗被击毙。听到这些消息，希拉流出眼泪。离别信中，男友说起阿根廷，原来还是骗她。她曾以为男友至少有一段时间是爱她的，现在连这一点她都无法确信了。在为男友流下最后的泪水后，她主动承担了丧葬。这段一点都不美好的恋情由她自己画上句号，可以犯错的青春时代就此结束，将无知无畏当个性的年龄也一去不返。接下来的人生是去爱那些爱自己的人。一段时间后，希拉看到一个从战区被捞出来的老人，老人女儿抱住老人哭泣的那一刻，希拉的眼眶也噙满泪水。她想到自己的母亲，那个真正爱自己的人，她急切地想要把母亲也捞出来。她去找老板娘，老板娘只知道能捞人，但她的交际圈档次太低，够不着那些有此能力的人。她提供了一个名字，卢比奥，手眼通天，能办这事儿。但要如何和卢比奥搭上线，希拉愁苦不已，竟然后悔当初就不该抛弃母亲。可这世上最缺的就是后悔药。费利克安慰着他说，总会有办法的。费利克对希拉的帮助，不图财不图色，就图和美女聊天交朋友，所以美貌绝对是女人天生的武器，但要会用，用好了帮自己，用不好伤自己。在一段时间的烦闷后，母亲的事儿因为琳达太太的匆匆而来出现转机。琳达有个急事求希拉帮忙，明晚他要参加德国领事的晚宴，需要一件艳压全场的晚礼服。希拉直摇头，时间太赶，明晚做不好。琳达也明白自己异想天开了，希拉为没帮到对方略感难过。到了晚上，老板娘突然来访，她探到了卢比奥的消息，明晚受邀参加德国领事晚宴。琳达和卢比奥都参加晚宴，这是个机会呀，可能不能抓住，希拉还不知道。她必须要找到一天就能做成且高端大气的晚礼服样式，翻遍所有时尚杂志没有找到。头大时，他看到正在拧抹布的小助理，一个大胆的想法出现，决定用拧抹布的方式做一件绝美晚礼服。他去街上买布料和染料，小助手在家起锅烧水，接着在浴缸里进行染色，
随后最重要的一步来了，使劲地把布拧成一条，并且绝不能松手。两人到天台想靠着太阳晒干，可乌云突至，晚上就要坐车，等不及天晴，他们扯着布料放炉子上烤，一松一紧，直到下午才烤干。展开之后，布料上密密麻麻的褶皱，这就是希拉想要的。接下来是他最擅长的裁剪，这件礼服并没有复杂的缝纫，所以到了晚上就完成了。客人到来一眼震惊，忍着眼泪说道，这是世界上最美的裙子，穿上后优雅得体，以一种极端庄的形式呈现了女性之美，作为晚礼服再合适不过，唯一的缺点是只能穿一次。琳达表示无所谓，只要挺过今晚就行，她十分感谢希拉。希拉也趁此机会求琳达一件事，让她帮忙在晚宴上和其中一个叫卢比奥的客人搭上话，那个人能把母亲从战区捞出来。琳达一口答应，开心地出门了。这时希拉的邻居费利克回来，看到琳达他吃惊不已，并不是因为裙子，而是琳达的身份，这身份希拉都不知道。费利克告诉他，琳达现在是摩洛哥最有权力的女人，因为她的情人是本地西班牙保护区最高长官胡安，今天的晚宴就是德国人为了拉拢胡安设的。琳达走入会场，所有女人都投来羡慕的目光。陪着胡安打完一圈招呼，琳达开始寻找叫卢比奥的人。卢比奥打马虎眼，说自己不干这生意，可当知道琳达是胡安的情人时，卢比奥立马同意了。不过这不是他一个人的生意，从马德里捞人过来一路都要钱开路。琳达把消息告诉了希拉，希拉手里是有一笔钱，但是用来还之前酒店欠款的，他去找酒店希望推迟还款期，酒店义正言辞地拒绝，你有你的母亲，我们有我们的生意，这世界是有规则的，不是谁困难谁就能不讲规则。无奈希拉还了酒店的钱，母亲救不出来，她内心更慌了，顾不得自己的人设，一股脑地和琳达倾诉自己从小和母亲相依为命的事儿。Pero a mí me habían dicho que tu familia era de... No, ya lo sé. 希拉解释，都是假的，我从小就是贫民区裁缝，没见过世面，不听母亲的话，跟男友跑了还被骗，直到现在才发现最爱我的人是母亲，可我却无能到不能保护她。本以为这番坦白会让友情破裂，可琳达握着希拉的手说道，对于你母亲我不能保证什么，但我们可以试试看。随即就带着希拉到了银行，本想贷款，但行长提供了另一个门路，有一个英国记者愿意帮忙，交换条件是能独家采访胡安，并可以参加近期德图安所有的官方活动。琳达同意了。第二天英国记者罗根到达，简短的见面交换了信息后，希拉继续投入到工作和等待中。日子一天天过去，先到来的不是母亲，而是警长。他质问希拉去银行干什么，见的英国人是谁。希拉已经没有债务，护照也拿回，因此他反问警长，自己和什么人约会，需要上报吗？随即便送客了。不过警长的到来让他对罗根产生怀疑，他派小助手监视罗根，小助手哪是罗根的对手，很快被发现。既然如此，希拉决定当面问清楚，巧了罗根刚好上门，要带他去见母亲。开车到城外，希拉既激动又担心，终于对向一辆轿车驶来，罗根谨慎地先上去看情况，希拉充满期待地望着，在母亲身影出现的一刻，他冲了上去。已经三年不见，战争的摧残下，曾经强盛的母亲变得怯懦，在希拉抱住她时，老人才又感受到这个世界的温暖，久久不愿松手。希拉也终于成长为可以让母亲依靠的人，还好不算太晚，或许将爱倾注于亲人，任何时候都不算晚。二十多岁，三十多岁，四十多岁，某一天人生中的爱恨得失，酸甜苦辣累积到一定程度，身心俱疲的你蓦然回首，发现灯火阑珊处始终陪伴你的只有父母亲人，这时你就去爱他们吧，不算晚，至少对他们来说，你回首的那一刻永远不算晚。为了表达对罗根的感谢，希拉亲自登门，罗根很会聊天，氛围一直很愉快。临走时他邀请希拉做自己的女伴，参加明天的晚宴，欠了人情，希拉无法不同意。第一次参加这种上层社会的晚宴，费利克、老板娘都来给他出谋划策。最终他惊艳到罗根说不出话。出门时，老板娘警告罗根，别欺负我的姑娘，否则你出不了德图安。今天的宴会是为欢迎西班牙首领弗朗哥的联军准备的，无比盛大。不过从未参加过这种宴会的希拉，一到会场仿佛进了主场。原因是他的生意已经遍布贵妇圈，这些太太们穿的都是他做的。夜里他站在阳台，一脸满足地看着那些太太们，顺着他望去的方向，男伴有个不情之请，他想让希拉去听一下那些太太们的丈夫在讨论什么。
希拉没多想，也就当还人情了。她装作若无其事的在男人们身后闲逛武装。撞他的这个人可不得了，是西班牙首领的心腹，但他看希拉的眼神让希拉不自在，撞这一下也很巧合，让希拉的手破了。希拉去了卫生间处理，下楼时刚好那个心腹和一个德国人上楼，希拉为了躲开两人闪身进了一间屋子，那俩人竟然也紧随其后的进来，两人的交谈希拉想不听都不行。他把听到的德国人要在摩洛哥建雷达站的消息复述给了罗根，罗根欣喜不已。希拉并不知道罗根记者身份之下其实是英国间谍，并且因为罗根的贴心，他在一点点喜欢上对方。最近好友琳达状态不佳，在罗根的提议下，他们进行了一趟野游。费利克带点娘炮的滔滔不绝，让琳达喜笑颜开。罗根也和希拉眉来眼去，四人度过了极度欢乐的一天。他们之间不管是友情还是爱情都升温了。可就在这时，琳达接到电报，她丈夫皮特要从印度来了，她的心情一下跌入谷底。几年前她生了孩子，皮特不管不顾，最终她带着孩子离开，皮特连人都不见。本以为接下来的人生会很艰辛，幸好遇到了胡安。胡安聪明幽默，不是那种传统军人，更像博学的文官，历史地理无所不知。在我们互相倾心时，他随手捡了两个石子握在手里让我选，如果选中黑的，那我们有缘无分，选中白的，那就是命运让我们在一起。当然最终选到了白色，这几年我们过得无比开心。唯一可惜的是，当年我走时没和皮特正式离婚，现在印度局势紧张，皮特就想跑我这来捞一笔。皮特说到就到，对于妻子结交了新男人，他不关心也无所谓，每天和在印度时一样潇洒，吃喝玩乐。这里只是他的中转站，局势缓解他就回印度，继续紧张他就回英国。琳达忍受着一切，等着他离开。这天在路上碰到了胡安，一见面两人就明白对方身份了。Mrs. Fox es una buena amiga del protectorado. Si lo desea, puedo organizarle excursiones a Gibraltar. 胡安这是话里有话，在警告皮特替琳达撑腰。皮特是没有料想到琳达的新男人竟然是保护区最高长官，对琳达的呼来喝去他收敛了一点，也打算尽快离开。可让琳达意外的是，几天后皮特突然改主意，要带着琳达和儿子一起走。这消息让琳达崩溃了，希拉第一时间得知让琳达拒绝，但儿子会被带走，琳达舍不得。希拉叫来罗根，罗根也是英国人，他让罗根以老乡的身份去劝劝皮特，这理由太牵强，罗根勉为其难。可在找到皮特时，却发现皮特上了一辆德国人的车。罗根很快查明原因，皮特被德国人设局欠了赌债，因为德国人怕琳达吹枕边风导致胡安倒向英国，所以让皮特带走琳达，现在借据和护照都在德国领馆官员伯朗手里。希拉知道伯朗，他妻子是希拉的客人，前段时间还因为唯一的好布料被塑料闺蜜抢走而不甘心，抓住这一点，第二天希拉带着新布料上门了。为了压闺蜜一头，伯朗太太很快上钩，去拿钱的过程希拉瞅见了保险箱的位置，下一步就是把东西偷出来，但罗根说要俩小时，希拉崩溃了，伯朗太太只是来拿衣服，他如何能按对方俩小时。很快到了行动这一天，见伯朗太太出门，罗根就进到公寓，希拉热咖啡甜蛋糕都上了，也只能多拖延一二十分钟，伯朗太太还一个劲儿催，希拉只能上杀手锏把做大了一号的衣服拿出来，可意外伯朗太太最近胖了，穿上刚好，早知道那小的那号了，既然合适，伯朗太太就准备走人了。另一面的罗根还在开锁，希拉束手无策之际想到的是母亲，得知前因后果之后母亲出手了，她真是太懂女人心了，为了留下女客人，她欲言又止地说道，你这衣服算了挺好，这半截话说的客人心痒难耐，非得问问我这衣服到底咋了，可老太太又搞欲擒故纵，说你有急事下次再解决也行，这谁受得了，就现在解决。老太太是真有两手，说衣服的问题在领子，应该做成长口，露出你性感的锁骨，这样更大方优雅。伯朗太太就这样被拖住。另一边在他家，罗根终于打开保险柜，刚拿到借据和护照，伯朗先生回来了，察觉到不对的伯朗从抽屉拿出枪走向打开的窗户，罗根却从另一个窗户闪出，疯狂地往外跑。伯朗太太很快得到通知，让他立刻回去，家里招贼了。在伯朗太太换衣服的空档，希拉随口问道，贼抓到了吗？来人没有告知。一上午希拉都在焦急中，终于罗根回来了，希拉欣喜不已。拿到借据和护照，希拉对朋友琳达有了交代，两人之间的友情又上新高度。
靠着这两样，琳达打发走了丈夫皮特。不过罗根就惨了，由于他逃跑时碰到公寓管理员，早就对他怀疑的警长听了描述，随即拿出照片，管理员一眼认出，警长立马开始抓捕，罗根身手了得，从二楼跳下逃走。摩洛哥他待不了了，临走前他见了希拉，在这场冒着生命危险的互帮互助中，他们认定了彼此。世间所有的情爱都需要在事件中淬炼，以极致的相互付出来证明其纯度。希拉眼含热泪地看着罗根离开，他不确定未来还能不能见到这个男人，见到这个男人时自己是否还如今时今日般能满眼含情地去选择他。毕竟还有时间这把利器刀削斧劈地塑造着每个人的未来。一晃两年过去，收音机里传来西班牙内战结束的消息。在经历兴奋之后，一个问题摆在面前，是否要离开这里回到西班牙，回到马德里。母亲给出答案，两人笑起来，那就在这里安稳地生活下去。此时琳达前来，她要走了，胡安即将被任命为新政府的外交部长，她必须随胡安一起去西班牙。临走前搞了盛大的离别晚宴，虽是高升，但离开熟悉环境去新环境总让人不安。胡安又让琳达随即抓一块石头，若是白色他就推掉任命留在这里。琳达怎会让胡安的前程被如此草率的决定，他让胡安安心赴任。可胡安走后，他自己抓了一个石头，很不幸是白色，一朵阴云笼罩在了琳达头上。希拉前来，离别之情也涌了上来，琳达流出眼泪。希拉送了他一个针线盒，琳达也有送给希拉的，是一张照片，照片中是那套只能穿一晚的礼服，他希望这份美丽被永远记住，因为那是他们友情开始的时刻。听到这话，希拉流出泪水，无意间看到地上的地毯，他感叹可惜了，这么好看的地毯你带不走。在这之后的日子，希拉和琳达时时通信，看不懂局势的希拉每每需要邻居费利克帮忙解读，但越解读越心惊。胡安亲英国人，可西班牙首领弗朗哥似乎亲德国人，权力斗争中胡安岌岌可危，琳达心急如焚。不久之后，琳达竟然回到了摩洛哥，秘密约见了希拉，并不是他抛弃了胡安，而是他想为胡安出一份力，需要希拉去马德里几个月，探听德国与西班牙的合作情报，然后交给英国，英国会破坏合作，这样西班牙就能不被德国拉下水。希拉需要考虑，他离不开母亲，可母亲建议他去，经历过战争的母亲不想自己的祖国、自己的同胞再次经历。有了母亲的支持，希拉去见了英国人，这个叫艾伦的男人是英国驻西班牙情报专员，希拉的上线，他给希拉换了新名艾瑞斯，从此他是摩洛哥人了。去了马德里，绝不能联系曾经的朋友亲人，经营好老本行，让那里的德国太太成为你的客人。收到任务，希拉准备出发了，和这里的人一一告别。在离开时，母亲叫住他，从当年被母亲骂自私自利，到现在成为骄傲，希拉觉得好像过了一辈子，这一辈子长长短短，总该做点什么。剪掉曾经的护照，他依然踏上了回国的路。进到英国人给他置办好的店面，他一眼看到那张地毯是琳达家的那张，一年了，琳达还记得，这就是真正的友情吧。琳达还给他挑了两个会德语的小助手，不过两人对间谍知识一无所知，他们只是助手，至于如何用就看希拉的了。初来乍到当然是拉生意，依照英国人给的情报，希拉找好目标客户，发现他们都去同一个时装师那儿。希拉让俩助手装扮成富家小姐，去那个时装师那儿探探客人有什么抱怨，并不是为了拉生意，而是探听对手的弱点。很快一个客人说道，这服装师技术没得说，但就是设计太传统。知道这一点，希拉要开始第二步，让富太太们知道自己不传统。可初来乍到，如何能接触到这些上流社会的太太呢？左思右想，他有招了。太太们想要的不传统，其实就是时尚。哪里最时尚？当然是巴黎。巴黎有什么？有时装秀。希拉决定在这里搞个时装秀。他以国际时装师的名头，向全城太太发去邀请。当天还真来了不少人。接下来要靠实力说话。模特们一个个上台展示，所有设计端庄中带点休闲，而且颜色也更丰富，这让过分端庄总是穿着暗色衣服的太太们欣喜不已。一结束，领头的太太就冲到后面，要在希拉这下订单。这个太太可不得了，是德国元首的秘密情人埃尔萨，同时也是希拉的首要目标客户。两人正谈得开心时，小助手跑出来了。埃尔萨一眼认出，你俩不就是前段时间和我攀谈的富家小姐吗？在氛围无比紧张之际，希拉大笑起来。Es culpa mía. Acabo de llegar a Madrid.
y bueno, necesitaba evaluar la competencia. 艾尔萨大笑，她喜欢希拉的风格，生意场上耍点小手段无可厚非。艾尔萨走后，其他太太立马上前。第二天，希拉的定制店就开始来客人了，一水的德国贵妇。希拉不太懂德语，便让小助手把客人说的每句话都记下。他给的解释是这样能拓展新客户，实际是他在刺探德国情报。得到情报，他将其当作衣服的针脚画在设计图上，组成摩斯密码，然后去美容院或者图书馆传递给英国上线。突然的一天，他发现好像被跟踪了。到了晚上，又有人敲门，望出去是好友琳达的恋人胡安。作为西班牙外交部长的胡安在权力斗争中失败，即将被罢免。胡安觉得罢免后自己会被处决，他唯一放心不下的是琳达，随即掏出一沓信，希望希拉通过情报网送到琳达手里。他太爱琳达了，早早让琳达逃去了葡萄牙。胡安告诉希拉继续战斗，一定不要让西班牙卷入战争。对于两位好友的如此命运，希拉痛苦不已，眼含热泪地送走了胡安。但新的一天，他发现还有人跟踪他，一股不祥的预感来袭。冒着大雨，心神不宁地回到家中，一个熟悉的声音传来，是他的初恋，是他抛弃的未婚夫伊格纳。此时的伊格纳已经从小小公务员升为安全局特工，负责监视调查所有外国人，已成为摩洛哥人的希拉当然是他的目标。他提出要搜查希拉住所，希拉表示要换件衣服。进到卧室，他立马把胡安给的信藏到了内衣抽屉。伊格纳目的并不在搜查，他多少有点记恨当初被扎，一点点缓慢地翻着，无意间打开了内衣抽屉，希拉的信提到了嗓子眼儿。伊格纳没有继续翻下去，他在意希拉的看法，因为他还爱着希拉，但过往的伤痛又让他因爱生恨，胡思乱想。他质问希拉，胡安昨晚来干嘛？你是他的情人。希拉否认并说伊格纳变了。伊格纳突然激动地说，你没资格给我上教育课，在你自私地跟着男人逃走后，你记得过你任何一个朋友吗？看着你长大的邻居被炸死，你知道吗？你最好的朋友索莱被男人抛弃，现在在码头卖身，一次只要10块钱，你知道吗？把你母亲当姐妹的缝纫店老板，现在连住的地方都没有，你不知道吧？所以你不配给我上道德课，因为你比我无情多了。伊格纳走后，希拉无力地瘫到地上。第二天，他违背间谍守则去了曾经居住的贫民区，这就是塑造他肉身和灵魂的地方。少时却无比嫌弃，时时刻刻想着逃离，最终不惜与亲人反目，离开了，经历了，成长了。不管混得好与坏，贫与富，在回来时忍不住的激动和微笑。这片空间充满了最真挚的亲情、友情、爱情，飘荡着温馨的、和缓的、激烈的成长之音。就算经历了脱胎换骨的变化，家乡这方土地依然保留着你精神内核中最纯真、最眷恋的那部分。它的组成其实是家乡那些熟悉的人。为此，希拉做了一个决定，他向上线要求订单增多，需要熟练的帮手。上线表示可以招人，但别招英国人，并且你也不能和任何英国人有联系，否则德国人会怀疑。能招人，希拉就想帮帮视他如女儿、待母亲如姐妹的老板。他忐忑地敲开了一处公寓。再次相见，满头银发的老板已认不得希拉。希拉眼含泪水地掀起头纱，老板认出他了，一把抱住。从希拉离开时至今日已经7年，7年间希拉混得风生水起，马努夫人却经历战争，失了店铺和亲人，到今天连房租都交不起了。希拉带他去了餐馆，曾经优雅的马努夫人狼吞虎咽地吃着糕点。希拉想帮帮他，于是邀请到自己店里工作。马努夫人作为老裁缝上手很快，恰好一个贵妇的女儿要搞成人礼，在这给女儿以及女儿的同学订了多套衣服。马努夫人参与进来，在交货日顺利完工，这让贵妇以及女儿都很有面子。为表感谢，贵妇邀请希拉参加成人礼晚宴，希拉犹豫不决。第二天，她去了马努夫人的住所，看着家徒四壁，希拉眼眶又红了。她邀请马努夫人住她那儿，既节省时间又不用付房租，但马努夫人拒绝了。希拉一边奇怪一边难过，这时听到咳嗽声，马努夫人曾说她一个人住，希拉追问起来。没办法，马努夫人把她带到一处隔间，里面是希拉的好友巴奇，他们从小一起在马努夫人手下打工。巴奇当年选的丈夫是反抗军，内战结束，丈夫死了，巴奇也上了清算名单。人生的每一个选择，走的每一步，都为今后的命运划定了方向，但结果如何，有时又不是自己能决定的。
在整个社会都被战争和动乱重塑的年代，无论哪一步留下的脚印都可能被这滔天巨浪冲得无影无踪。即使在和平稳定的社会环境中，也只有那些脚踏实地的深深印记才能被连起来，才能指明人生的方向。希拉含着泪要修正巴奇的残酷命运，他去找了英国上线，希望让巴奇获得新身份或者从清算名单移出，但上线拒绝了，间谍不能和过去的人和事扯上关系。希拉很恼火，我送了这么多情报，难道你们帮我一下都不行？上线说道，正因为你的每一个情报都能拯救无数人的生命，甚至是一个国家免于战火，所以我们不希望因为一个人使你以及整条情报线毁于一旦。希拉流下艰难的泪水，没有办法的他去找了前男友伊格纳。伊格纳表示帮不了，太多人找我帮这种忙了，但我也只是个拼命工作养家糊口的小人物。这话问的伊格纳有了怒火，要不是遇见你，我成家的更早。我妻子虽没你漂亮，但我做噩梦时她会抱着我。伊格纳这条路也走不通，希拉闷闷不乐地回家了。马努夫人提供了一个路子，今天搞成人礼那家又来了。聊天中他得知女儿的爸爸是司法部长的亲信，可以去求求他，看来只有这个办法了。希拉向上线表示要参加宴会，上线立马同意，不过上线是让他留意宴会上关于一个叫达西瓦的人的情报。宴会上贵妇对希拉能来很高兴，希拉趁此机会说了帮忙的事，战后这种事很多，贵妇一下就明白了。她让希拉一会儿直接跟她丈夫说，她来介绍，不过得抓紧时间，她丈夫今晚就要去德国。在贵妇找到丈夫招呼希拉过去时，达西瓦的名字突然出现。希拉为了获取这个情报没有上前，而是转身参与到讨论中，她错过了时机。回到家，马努夫人还等着她的好消息，得知无功而返时，马努夫人落寞地走了。希拉把情报传给了上线，达西瓦不久后将来马德里。第二天他来到马努夫人的公寓，房东正在下逐客令，并扬言要么交租要么搬走，否则就举报巴奇。看到这一幕的希拉劝着马努和巴奇住到了他那儿。但没过几天，伊格纳来了，他并不是得到什么消息，只是对希拉既爱又恨的心理一直在作祟，时不时的跑来，又是警告又是威胁。希拉倒无所谓，但巴奇听到了，害怕连累希拉，他自己出来了。伊格纳才知道希拉让帮的人是巴奇，他提醒希拉，你会因他丢掉现在的好日子。伊格纳走了，但要求巴奇24小时离开马德里。希拉让巴奇拿着钱跑路，他会继续帮他解决身份问题，但巴奇却不愿走，他儿子在这边，他走了可能就一辈子见不到。希拉抱着他静静地等待伊格纳的到来。第二天伊格纳如期而至，不过他是来给巴奇送新证件的。马努夫人和巴奇激动地相拥在一起，巴奇也终于能接回儿子了。在希拉感谢伊格纳时，伊格纳倔强地说，我不是帮你，我是帮巴奇，毕竟当年是他不顾嘲笑一瘸一拐地走到我们跟前，拉着我认识了你。回忆过去总是让人想笑又想哭。Pero yo era una niña y no supe valorar lo que tenía. Perdóname. 伊格纳接受了希拉的道歉之后，他也不再打搅希拉，希拉也开始了他最重要的工作。上线要求他攀上达西瓦，达西瓦是葡萄牙商人，最近好像要和德国人合作，他们需要知道合作内容。想攀上达西瓦，首先要拿下一个叫斯特林的贵妇，这个贵妇是德国发言人的妻子。达西瓦最近会到访马德里，斯特林会设宴款待，需要希拉参加这个宴会。希拉立马行动起来，他首先要让斯特林成为自己的客人，才有可能被邀请参加宴会。为了拉一个客人，他又要耍手段了，先是通过朋友介绍，结果刚坐下，客人一脸严肃地给他俩来了一顿，说瞎耽误时间。软的不行，希拉决定来硬的。他听说客人的女儿要参加学校演出，衣服是从德国寄来的传统服装，这些贵妇可从来不自己洗衣服，都是送去洗衣房。在服装界混了这么久，城里的洗衣房希拉熟得很，于上人在熨烫的时候毁了衣服，这一招很奏效。第二天斯特林夫人就来找希拉，听说她是全城最好的裁缝，能否一天内复制女儿的演出服。希拉故作为难地接下，24小时后斯特林来取衣服，女儿穿上，她端详了半天，夸赞和原版几乎一模一样，但仅做一件衣服依然无法获得心思缜密的斯特林的信任，两个女人开始正式交锋。斯特林说了一句，劳动带来自由，这是德国元首放在集中营门口的标语。
希拉故作不懂，斯特林继续夸赞德国人的勤劳、服从、所向披靡，最后总结为德国伟大，元首伟大。在斯特林的注目中，希拉自顾自地收拾衣物，偶尔附和，这让斯特林对他放下心来，认为希拉只是个没有立场的商人。他邀请希拉参加下周四的晚宴，下周四他宴请葡萄牙商人达西瓦，他想利用希拉的美貌来取悦达西瓦，希拉求之不得。不过就在等待宴会的这段时间，意外出现了。在跨年晚会上，希拉碰到了父亲，这并不是偶然，而是父亲特意调查后的偶遇。希拉本不想和父亲扯上关系，但当听到同父异母的弟弟战争中被枪杀了时，希拉对这个老年丧子的老人又心生同情，多少有点明白父亲为啥对自己突然上心起来，人老了就害怕失去亲人。这段时间希拉时不时地陪伴父亲，并因父亲邀请去听音乐会。当他进场时才发现票分两种，一种印英国国旗，一种德国，座位自然也被区分，左边是亲英国的，右边是亲德国的，而父亲恰好是亲英国的。间谍守则中说过他不能和任何英国人扯上关系，坐下后希拉心慌了，一手遮面。更大的危机在开场后来临，斯特林夫人姗姗来迟，就坐在希拉侧后方，希拉必须逃离这里。他假装晕倒，父亲抱他出去，他把头埋在父亲肩上，路过斯特林时，斯特林轻抚他的手，就是这个动作留下隐患，但希拉已经上线，并没有意识到。上线只是要求希拉不要再和父亲见面，希拉一边反省自己的冒失，一边同意。很快就到了晚宴的日子，希拉如愿见到了达西瓦，都是单身，斯特林也有意撮合二人。窈窕淑女，君子好逑，达西瓦被希拉吸引了，两人在席上聊得不亦乐乎。达西瓦高兴，斯特林自然觉得自己的宴会成功了。可就在这时，他看到希拉的手镯，那晚他轻抚的那只手也是这个镯子。斯特林借口去厨房，然后打发佣人进来，说有电话找希拉。走到门口，斯特林下了逐客令。La vi el otro día en el teatro。斯特林说道：“我不希望我的客人知道我蠢到会请英国人的朋友来做客。”希拉被赶出了宴会。上线知道这事后，让他先暂停所有活动，看看斯特林的反应。一段时间后，希拉发现他的德国客人并没有异常，他判断斯特林为了自保，没有把这件事说出去。于是他主动出击，去了达西瓦下榻的酒店。达西瓦对他的热情证明了他的判断正确。被套近乎，希拉和达西瓦谈起生意，希望能从达西瓦那儿弄点高档布料。达西瓦上钩了，邀请希拉共进晚餐详谈。希拉精心打扮，穿上礼服的她美得不可方物，达西瓦完全沦陷。美貌这把利器，希拉是越用越纯熟。达西瓦确实有好布料，来自澳门的丝绸，不过一般不零售，军方大客户会用它们做降落伞。达西瓦很聪明，这种敏感问题他顾左右言其他。希拉也意识到自己心急了，又聊起买布料的事儿。达西瓦邀请希拉去葡萄牙那边的仓库，他有各种布料，希拉汇报给上线，很快得到回复，答应达西瓦。接着希拉就上了火车，这趟火车还有一个人，罗根。时隔四年，又是一场缘分的巧遇，只是直到下车，两人都没有注意到对方。达西瓦派了自己的司机乔恩来接希拉，乔恩给达西瓦家族三代开车，这几天乔恩会寸步不离地跟着希拉，名义是方便出行，实际则是为了监视。并不是达西瓦发现了什么，而是他防着一切危险。希拉在到来的第三天去了达西瓦的公司，看了样品他很满意。临走时，一个德国军官前来，达西瓦将百叶窗合上。希拉觉得肯定有问题，他和秘书套着近乎，秘书对他爱答不理。不过在秘书打开抽屉的一刻，希拉发现里面的共产主义宣传画，看来秘书是有信仰的，也是能合作的。从乔恩这，希拉又得知秘书曾和达西瓦有过一段，这就说通了为啥秘书对他爱答不理。这些天希拉和乔恩处得很好，下午茶他叫着乔恩一起，但乔恩很懂自己的身份，希拉独自进去。意外的是罗根也在这里，两人都有些不知所措，希拉慌忙地跑走了，罗根追出来，只见汽车疾驰而去。并不是希拉不想相见，而是他身边危机四伏。夜里希拉陪着达西瓦在舞池中欢快地跳舞，一曲结束竟又看见罗根，在他无措时，罗根竟然还走了过来。他以为计划要败露了，罗根却和达西瓦拥抱起来，真是出人意料。罗根装作和希拉初次见面，打了招呼就离开了。从达西瓦这得知罗根是想采访他，这次好险，希拉坐下后依旧心惊肉跳，罗根的意外出现，他必须加快计划了。第二天他趁达西瓦出差来到达西瓦公司，假意找达西瓦，实际是为了和秘书闲聊。
他故意通知弗朗格政权，因为他知道女秘书信仰共产主义，必定也痛恨弗朗格独裁。女秘书和希拉讨论起来，希拉真诚地说自己也是穷人出身，知道吃不饱饭的滋味。女秘书恍惚间觉得找到了同志，掏心掏肺地聊起来。希拉趁机谈及反抗德国纳粹的话题，这让女秘书警觉。希拉说道，我和你一样，只是普通劳动者。希拉一边如演讲般说着工农的权利，一边打探着达西瓦和德国人的关系。女秘书表示自己不知道，她确实不知道，但希拉今天的到来唤起了她为信仰而战的决心。不久之后，女秘书约希拉教堂见面，她传递一个消息，达西瓦代表的企业家3天后要和德国人搞宴会签协议，地点就在他的乡村别墅。只有3天，希拉需要快速获取达西瓦的信任，要不然他不会被邀请参加宴会。他增加了和达西瓦见面的频率，聊天时顺口而出自己那些德国贵妇客人的名字，其中他特意强调了埃尔萨，这可是希特勒的秘密情人。达西瓦脑子飞速运转，权衡利弊，最后时刻邀请希拉参加宴会。希拉悠然地说道，当然可以。另一边的女秘书也在探听着情报，那个德国军官又来了。达西瓦谨慎地关上百叶窗，女秘书假借送咖啡想进去听点消息，被达西瓦吼了出去。这更确定两人在谈重要事项，女秘书站在门口悄悄听着。德国军官给了达西瓦一个胶卷，看来这就是交易的重点。女秘书把消息传给了希拉，希拉的目标也放在了胶卷上，他要拿到胶卷，并尽可能地搞清达西瓦和德国人交易的内容。很快宴会到来，达西瓦也明说了邀请希拉的目的，是因为其他人都带了夫人，他看中希拉和女人打交道的能力，需要希拉照顾好这些贵妇。几年的成长，希拉取悦贵妇是游刃有余，甚至在餐桌上，他也能用机智幽默主导着话题走向，让氛围时刻保持轻松和谐，这使得达西瓦都不得不佩服。希拉觉得是时候了。希拉借口清洗酒渍，要去趟洗手间，达西瓦并没有觉得异常。希拉独自出了餐厅，上到2楼，进入达西瓦的办公室，搜索起胶卷，还真让他找到了。随即他放了一个替代品，又发现里面还有一块矿石，在他端详时听到有人上来。希拉收拾好胶卷和矿石，却没有发现落在桌上的花瓣。来到楼道，碰见了别墅的管家，希拉只说自己找卫生间迷路了，管家也没多问。就餐之后，希拉看着男人们签下合作协议，他确信达西瓦倒向德国。在所有人走后，达西瓦对希拉今天的表现无限满意，他有意让希拉嫁给自己，而今晚就是洞房之夜。希拉借口按照之前的计划，明天就要回马德里，今晚太累了。无奈达西瓦让人送希拉回了酒店，随后他来到办公室，一眼发现那个花瓣，叫来管家，管家说希拉上来过。达西瓦瞬间明白，但又不愿相信，他愿意再给希拉一次机会。第二天早上，他赶到酒店。Aún estás a tiempo de echarte atrás. Este fin de semana, sin compromisos de trabajo. No puedo. 希拉没有意识到到底发生了什么。达西瓦亲自送他到车站，不顾绅士体统，强吻了他，并说一路平安。此刻希拉才隐隐觉得出问题了。在他要上车时，他发现有人跟着他。就在不知所措时，罗根出现，带着他逃跑。罗根打算一路将车开到西班牙。在车上，罗根问希拉被追杀的原因，希拉对罗根还是有信任，说了达西瓦和德国人合作矿产交易的事。逃到西班牙的两人这一晚完成了恋爱的最后一步。第二天一早，罗根已经不在，希拉也匆匆地去送情报。达西瓦倒向德国，他们在合作钨矿，上线一脸平静地听着。No parece sorprenderla demasiado. Verá, esta misma mañana nos han informado.自己差点丢命，却连句夸奖都没有。希拉愤怒地问道，他亲眼看到达西瓦签协议了吗？他知道在场人员都是谁吗？他听到他们谈了什么吗？随即希拉拿出记录本，那天听到的看到的全在里面，上线这才激动起来。希拉又拿出胶卷。¿Cómo ha conseguido usted todo esto? Cuando una modista hace bien su trabajo lo remata. 希拉高傲地走了，这是他做任何事的态度。但达西瓦已经等在他的门口劫持了希拉，打电话给希拉的上线，拿胶卷换人。这通电话罗根就在身边，他才知道另一个情报员是希拉。上线召开会议，他们要用假胶卷换回希拉，真胶卷会拿去破译。随即他们在交易地点布置人手应付突发状况，但达西瓦很聪明，派路人送来纸条，只让罗根看，上面写了新地点，只能罗根去，否则希拉必死。罗根单刀赴会，在交上胶卷时，希拉手里也拿出了剪刀。
达西瓦只是被刺伤，古堡又只有一个出口。罗根和希拉跑了一圈，还是被达西瓦拦下。罗根要回了胶卷，惊吓的达西瓦不敢开枪，因为德国人似乎已经知道胶卷丢失。达西瓦需要拿胶卷给德国人证明。罗根看出了这一点，在达西瓦因被看穿而愤怒时，罗根毁了胶卷。两人顺利掏出古堡，罗根毁掉的是假的。不过以防万一，真的他也背着上司带来了。因为这次失误，英国人将从胶卷中知道矿产具体地点、储量等。达西瓦被德国人处决，希拉和罗根则在上校还有父亲的见证下在一起了。至于他们是继续秘密奋战在谍报一线，还是隐姓埋名追寻普通人的安稳，就不得而知了。但在这个动荡的年代，在塑造自己人生的缝纫中，他们扎下的每个针脚细密紧实，无懈可击。即使不被任何人看到，没有得到世人的夸赞，也丝毫不妨碍这场缝纫的伟大与精致。伟大是因为拯救了别人，精致是因为完美了自己。所以在时间的针脚中，还请将人生秘密缝。